爵士要教什么？那爵士常用的和弦有哪些啊？爵士常用的和弦吗？我们来讲一下爵士常用的和弦啊。爵士会用一个呢，叫做251的东西。251嘛，大家学过哆瑞咪发嗦拉西哆，二就是哆瑞的瑞，然后五就是哆瑞咪发嗦的嗦，一就是哆。你只要在这三个音配上和弦，它就很爵士。